Sitting down again, I'm so sick of fabricating now. I'm so done. Tell me what you're doing, what you're up to, baby darling. 惠新西街南口站到了。今年在北京过年，时隔几年再次体会了北京新年的滋味。在北京少了老家浓郁的年味，少了走亲拜友、麻将扑克，却可以通过丰富的活动来充实。哎呀，大红灯笼高高挂，去商场购置灯笼窗花，用鲜花装饰房间，在一片熙攘中体会新年将近的喧嚣。去试飞穿越机，虽然没有飞多久，和孩子们在操场上把飞盘飞得好远。去放烟花，大年三十重拾童年的乐趣。这什么玩法？这个是什么玩法呀？这是？这是什么玩法？铁树的。铁树。有有有有。在璀璨的灯火下，许下新年的愿望。在温暖的房间观看春晚，去拜大年，收发红包，大年初一穿上喜庆的衣服，看商场的狮子在舞台上翻滚。我们购物，用崭新的礼物带来愉悦，去逛故宫，看皇家百年来的新年仪式，去游泳健身，向朝气蓬勃的人民学习上进，跟朋友聚会。快出来！闲聊他们的近况。雪花点缀，气氛温婉。而欢喜和趣味就是在不断的挖掘和探索中获得的。时间总是飞驰，容不及我们唏嘘，因为无论快乐或是烦闷，无论激昂或是消沉，我们都只需用心活在当下。开启新年最好的方式就是伴着欢乐的歌，流着色的汗，一回首依然朝气蓬勃，依然生生不息。